全宇宙最棒的音乐庆典，蓝色石超级明星选拔赛现在正式开始，出发！ Pololo 诞生20周年，这里就是蓝色石大赛会场啊！一想到能在舞台上唱歌就觉得好兴奋的。这次蓝色石大赛上有特别的参赛者吧，唱歌是唱歌，跳舞是跳舞，一切都很完美。好紧张哦，我们能做好吗？你们不是有我这个专家在身边吗？那么就让我们开心的大玩特玩。准备好和Pololo一起玩了吗？不能迟到 啊！大班，你在打什么主意？用这种方式得第一名有什么用？不管做什么，只要得第一就行了。主竞会是哪一队获得这次的冠军呢？淘气小企鹅Pololo超级明星大冒险。